这是哪儿？夏寒烟迷迷糊糊地睁开眼，入眼的便是破破烂烂的房间，还堆满了干柴稻草。夏寒烟想坐起来看看这是哪里，刚一动，头上和身上就有一股疼痛传来。他下意识地想捂住后脑勺，可是他动不了，因为他的手脚都被绑着。他利用巧劲将手从绳子里挣脱出来，然后赶紧摸了一把后脑勺，一看手上全是血，他这是被人开瓢了。夏寒烟都气笑了。好啊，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，到处都是监控的世道，竟然还有人敢绑架。没错，眼前这环境再加上被绑住的手脚，还有头上的伤，他认为自己被绑架了。夏寒烟将脚上的绳子解开，这时他才注意到他身上的衣服换了。这是啥衣服啊？里三层外三层的，这是古装？这帮绑匪还挺聪明，竟然把我的衣服给换了。夏寒烟刚解开绳子，想看看外面的情况，突然一股眩晕感传来，脑袋一阵刺痛，身上也像是被大卡车碾压过一般。一股不属于他的记忆如潮水般涌入脑海，好半晌夏寒烟才缓过来。此时他脑子里多出了好多陌生又熟悉的记忆，再看看自己身上的衣服，他这是穿越了。原主也叫夏寒烟，7岁的时候就被亲生父母卖进了首富家做丫鬟，这么多年从没来看过原主。原主对爹娘的记忆已经变得模糊了，记忆里家里好像还有一个弟弟、一个姐姐和一个妹妹，可唯独原主被卖了。原主对此耿耿于怀，这么多年也从不刻意想起他们，似乎是想彻底将他们忘了。首富家姓徐，他刚来就被夫人指给了府里的二小姐。由于二小姐是庶出，所以在府里的日子并不好过。她身为二小姐的丫鬟，那更是如履薄冰，府里的丫鬟小厮谁都能来踩上一脚。原主每天有干不完的活，真是睡得比狗晚，起得比鸡早，每天都是筋疲力尽的回来。说是二小姐的丫鬟，可她觉得她好像是全府的丫鬟。不过二小姐对她倒是很好，主仆2个相依为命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的。随着原主越长越漂亮，这府里的人对她都是虎视眈眈。二小姐这个不受宠的主子根本就护不住她。先是徐府的2个公子都想让她做通房，不惜大打出手。平时人模狗样的徐员外看她的眼神也总是色眯眯的。可奈何夫人是个母老虎，徐员外只能看却不敢动她。夫人认为她是个狐妹子，不但勾引了她的2个儿子，还让兄弟2个反目，所以将她打了一顿，绑起来，等明天就把她发卖了。谁知道打她的人也不知道是不是和她有仇，一棍子打在她的头上，原主当场就死了。就是这时候夏寒烟就穿了过来，可她是怎么穿过来的？她好像就是把奶奶送她的一个镯子给摔坏了，她心疼的去捡镯子的碎片，却不小心划破了手指，然后她就晕了，醒来就到了这里。想到镯子，夏寒烟赶紧伸出手，竟然发现镯子正好好的戴在她的手腕上。啊，太好了，奶奶给我的镯子现在还好好的，没有摔碎，这可是奶奶留给我的遗物，没想到被我打碎了。这下好了，镯子又回来了。夏寒烟的手不自觉地抚摸上镯子，没想到眼前一晃，她瞬间出现在一片黑土地面前，旁边有一口水井，远处有一条河，河对面还有树林。夏寒烟来不及探究这是哪里，因为她看到了井里的水，突然就觉得十分口渴，于是就捧起水大口大口地喝了起来。井水入口甘甜，几口水下肚，她觉得身体里暖暖的，就连后脑勺和身上的伤都不那么疼了，头也不那么晕了。夏寒烟这才开始打量眼前的地方，只见远处有4块黑土地，不过此时光秃秃的啥也没有，边上还有一座竹屋。夏寒烟推开门走进竹屋，竹屋内除了一张桌子空空如也，上面放了一张纸。夏寒烟走过去拿起纸，只见上面写着几行字：此地名为随身空间，井里乃是灵泉水，可解百毒，活死神，瘦白骨，强身健体，美容养颜。黑土地可种万物，成熟周期短，种出来的作物蕴含灵气，多吃对身体有益。空间内一切都能用意念操控，望有缘人合理使用。看完介绍，夏寒烟也终于对这里有了一定的了解。这还真是因祸得福，竟然误打误撞开启了随身空间。他刚要把纸放回去，就见那张纸突然变成了一只可爱的小熊猫，它只有巴掌大小，长得十分可爱。宿主你好，我是你的空间管家，我叫暖宝。暖宝，你好可爱啊！嘿嘿，谢谢宿主夸奖。暖宝，空间里可以放外面的东西进来吗？可以的，宿主，死物活物均可，不过人的话就只有宿主自己可以进来，其他人都是不可以的。那我要怎么出去？宿主只要心里想着出去，就会立刻出去。夏寒烟仔细观察了一下这具身体，她还挺适应的，现在身上的伤也好了，这灵泉水果然逆天。眼下这丫鬟她肯定是不能再当了，既然夫人打算卖了她，那就先出去再说。不过这徐府就是个为富不仁的暴发户，这些年可没少做坏事，尤其是那2个狗屁徐公子，整日招猫逗狗，调戏良家女，欺负老幼，真是畜生不如。这样的人家
竟然让他们这么有钱，还真是天道不公。原主在这里待了这么多年，吃了这么多苦，遭了这么多罪，拿点赔偿再走不过分吧？说干就干，夏寒烟来到房门口，偷偷打开一道缝隙，见外面一个人都没有。再走不过分吧？说干就干，夏寒烟来到房门口，偷偷打开一道缝隙，见外面一个人都没有，竟然没有看守的人。真不知道是对原主太放心，还是认为原主压根就跑不了。也是，就原主那唯唯诺诺的性格，卖身契攥在主家手里，他还真不敢跑。夏寒烟偷偷出来后，按照原主的记忆，先是去了大公子的房间。此时的大公子正抱着一个丫鬟睡得像死猪一样，这丫鬟也不是啥好人，经常欺负原主。这两人凑到一起，还真是婊子配狗，天生一对。既然碰到了，不收拾他们一顿再走都对不起原主。暖宝，能不能让他们晕过去？你主人我要干件大事。没问题的，交给我吧。很快夏寒烟就发现房间里没动静了，暖宝的声音适时响起。宿主，他们已经晕了，放心，你随便走，保证他们两人不会醒。那就好，谢谢我的暖宝，你可真是我的好宝宝。嘿嘿，不用谢，暖宝就是为宿主服务的。他在房间里找到了大公子那把剑，这徐大公子整日游手好闲，整天带把剑招摇过市。夏寒烟拿着剑来到二人面前，对着徐大公子的头就是一顿踢，最后直接把他的头剃成了一个卤蛋，光溜溜的，显得十分滑稽。暖宝，这东西坏得很，能不能把他的那啥给废了，省得一天到晚到处寻花问柳。这个交给暖宝，暖宝让他以后见了女人就软。暖宝，看看这间房子的银子放在哪儿？好的，宿主，请稍等。过了一会儿，暖宝的声音传来：宿主，银子在前方10米的抽屉里，左边的衣柜里也有，还有床铺下。夏寒烟按照暖宝的指示，将房间里的所有金子银子全部收进空间里，目测怎么也有500两。这大公子还挺有钱的，看到柜子里厚实的倍数，通通给他收走，就算自己不干，也可以给那些穷人干。搜刮完大公子房间的钱财，夏寒烟将床上的丫鬟用衣服一裹，直接扛走了。这丫鬟是大小姐身边的丫鬟，叫莲儿。因为大小姐受宠，这丫鬟也没少作威作福，欺负最多的就是原主。今天这么好的机会，怎么会放过她？奇怪，怎么感觉我的力气变大了？扛着这个女人一点都不感觉重。这当然是灵泉水的功效了。如今已经是深夜，此时府里静悄悄的。夏寒烟扛着莲儿，直接大摇大摆的去了二公子的房间，让暖宝将二公子也弄晕。今天二公子倒是清心寡欲，竟然自己一个人睡的，那不是正好？嘿嘿，暖宝，把他的那个东西也废了吧，留着都是祸害。夏寒烟说的毫无表情。好的，宿主。夏寒烟同样把二公子的房间也搜刮了一顿。这个二公子比大公子有钱，找到了差不多1000两，看着这回功夫就有了1000多两银子。夏寒烟不得不感慨一句，打家劫舍是真挣钱呀，难怪古代会有那么多江洋大盗，就这整得他以后都想去劫富济贫了。宿主，你可不要误入歧途好呀。好好，我就是想想，也没真想去做，你紧张什么？夏寒烟把府里所有欺负过原主的人通通都搜刮了一遍，最有钱的还是徐员外这个老色鬼，光是家里的银票就有上万两，还有那成箱的银子全部给他收走。还有大小姐，这个大小姐背地里没少欺负二小姐主仆2个，那就给他点教训。暖宝，能不能让他越变越丑，最好是过个10天半个月的再变丑，这样不会引起怀疑。好的，宿主放心，我已经在他脸上抹了慢性毒药，等半个月后就会毒发，这张脸也就毁了。放心，大夫看不出任何端倪的。干得漂亮。夏寒烟内心一阵舒爽，把那个老色鬼的命根子也废了吧。好的，宿主。夏寒烟还去了厨房，快，这厨房好东西可真不少，百姓家里怕是都吃不饱饭，他们徐府倒好，整天大鱼大肉的，也不怕吃死。暖宝，放进空间里的东西会不会坏掉？不会的，宿主，空间有保鲜功能，放进来什么样，拿出去还是什么样。那就好。大米白面收，鸡鸭鱼猪肉收，各种蔬菜收，做好的肉包子连带蒸笼收，燕窝收，各种调料收，锅碗瓢盆收。眼看厨房被收的差不多了，他又去了偏院的马厩。后院马厩里站着5匹骏马，个个高大威猛，喂得油光水滑，长得膘肥体壮的，直接收。他最后去了二小姐的房间，看到躺在木板床上瘦弱的女孩，双眼红肿，一看就是刚哭过。夏寒烟一阵心疼，他知道这大概是原主的情绪，这二小姐怕是他最放心不下的人了，明天他就会被夫人发卖，以后就不能照顾他了，也不知道以后还能不能见面。金银肯定是不能给他留，就算留了，以他的处境也留不住，说不定还会招来祸事。尤其是明天府里丢了这么多东西，而二小姐却突然有钱了，那不是太巧合了吗？不过可以给她喝点灵泉水，喝完灵泉水力气会变大，以后应该也能少受点欺负。如果能撑到嫁人的年纪，说不定就能摆脱这徐府了。如此想着，夏寒烟便让暖宝让二小姐陷入沉睡。夏寒烟从空间取出灵泉水，整整喂了2大碗才停下来。夏寒烟直接回了柴房，关好门就坐在了草堆里。今天一天都没吃东西，他从空间里拿出刚刚从厨房搜刮来的肉包子还有烧鸡，
他一手肉包子一手烧鸡，吃得满嘴流油，最后又喝了一碗灵泉水，吃饱喝足，眼下就等着天亮了。天亮以后，这徐府定会热闹非凡。第二天，天刚蒙蒙亮，一声惊叫将所有人从睡梦里吵醒。被惊叫声吓得一哆嗦的大公子没好气地吼道：大早上鬼哭狼嚎的，要死了！来人，拉出去打死！只见下面站着的小厮立刻诚惶诚恐地跪在地上，然后结结巴巴地说道：公子饶命！你的头发！头什么头？拉出去乱棍打死！大公子不耐烦地说道。这时被叫进来的2个小厮看到大公子的样子，也瞪大了眼睛，见进来的2人也傻愣愣地看着他不动，大公子顿时怒气横生。都愣着干啥？活得不耐烦了？大公子，您的头发没了！我的头发呢？谁剃了我的头发？是不是你？隔壁院子又传来一道女人的惊叫声。什么声音？去，还不快去看看！大公子气愤地踹了一脚地上的小厮。隔壁的房间里，莲儿睁开眼就感觉有人在自己身上揉来捏去的，想到昨天和大公子成了好事，心中正得意着。这大公子还真是精力旺盛，一大早上的就对他上下其手。哼，夏寒烟那个狐狸精长得好看又如何，还不是没福气。等老爷夫人一去，这万贯家财可都是大公子的，到时候他再好好伺候大公子，如果再生个一儿半女的，那后半生可就稳了。而夏寒烟那个小贱货只有被发卖的份儿，最好被卖到穷山沟沟里才好。莲儿娇滴滴的叫了一声：大公子你讨厌。这一抬头看到眼前的人，顿时惊叫一声：怎么是二公子？二公子怎么会在我的床上，还对我上下其手？我明明记得昨晚是和大公子一块睡的，不可能看错。听到女人尖叫的声音，又喊的是大哥，二公子顿时气不打一处来，什么都是大哥的，连一个卑贱的丫鬟都选大哥不选他。本来早上醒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怀里多了个女人，还有些惊讶，定睛一看，原来是大姐身边的丫鬟莲儿。怎么了？看到小厮进来，莲儿赶紧钻进被子里躲起来。大公子听到消息，这才想起来自己昨晚是和莲儿一起睡的，结果他现在却爬上了老二的床，他的头发肯定是这个贱人剃的，就是老二授意的。这个贱人竟然敢背叛他，那就把他卖进窑子里，让他好好尝尝背叛他的下场。这边的鸡飞狗跳到底还是惊扰了徐员外和夫人。听到事情的来龙去脉，夫人气得直哆嗦，一气之下让嬷嬷拿了卖身契，将莲儿卖进了窑子。老爷夫人，府里遭贼了，厨房里的食材全都不见了，就连锅碗瓢盆都不见了。什么？可有抓到偷窃之人？没有。管家摇摇头。正在这时，负责马厩的小厮也慌张地跑来跪在地上，声音惶恐说道：老爷夫人不好了，马厩里的5匹马都不见了。什么？马不见了？这下徐员外腾的一下就站了起来，那5匹骏马可是他最喜欢的，是哪个贼人竟然敢偷他的马？快去看看府里还少了什么。说完就跑回了自己的房间。这一看不要紧，好多人发现丢了银钱，徐员外和徐夫人更是差点撅过去，他们钱都不见了，这些东西就好像是凭空消失的一般，一点线索都没有。整个府里人心惶惶，最后徐员外无奈只能选择报官，可官府的人来查了半天，啥也没查出来。夏寒烟在柴房左等右等，门被大力推开后，便走进来一个小厮和一个婆子。只见赵嬷嬷上下打量了夏寒烟几眼，随后便在他身上一顿翻找。穷鬼，啥也没有。夏寒烟看了看自己手腕上的镯子，他没看到这个镯子。宿主，这个镯子别人是看不到的。行了，你把他带走吧，夫人说了，直接送去牙行。是，嬷嬷。他被小厮领进牙行，很快就有一个伙计走过来，不等伙计说话，那小厮就开口说道：这人你看给多少钱？5两银子，你看可还行？行，人交给你们了，这是他的卖身契。伙计把夏寒烟带到后院的一个房间里，3天他只喝了3碗稀到不能再稀的米汤。到第4天，突然有人把他和另外10几个小姑娘带到了一个房间里。夏寒烟一进来就看到这房间里坐了一个穿着粗布麻衣、头发花白的老太太，约莫50多岁的模样，看样子不像有钱人，从她拘谨的模样中就可以看出来，这人应该是第一次来这种地方。那这样的人为什么要买下人呢？嫂子您看，这都是符合您条件的小姑娘，她们基本都15、16岁的年纪，有的是被父母卖掉的，还有是被主家发卖的，您看看可有合眼缘的？好，我看看。只见那老太太走到众人面前，从左到右的看着这些姑娘。夏寒烟看了看其他人，只见他们都尽量低着头，好像生怕被老太太选中一般，他们都希望自己能被卖到有钱人家，至少吃穿不愁。
可夏寒烟却不是这样想的，她只想尽快脱身，只要有人买她就行。她身上有的是钱，她只想拿回自己的卖身契，最后再弄个户口，这样以后去哪儿都可以。于是其他人都是低着头不看妇人，只有夏寒烟抬头挺胸。那老太太见这些小姑娘都低着头，一看就是不想被她选中。老太太名叫曹春香，今年也才39岁，不过因为常年干粗活，家里外头都是她一个人忙活，头发花白，身子单薄。她今天来这里就是想买个15、16岁的小姑娘回去，一来能帮家里干点活，二来她想给4个儿子买个媳妇儿。可这些小姑娘看样子都不愿意呢，时间紧迫，她根本就没时间去给儿子相看人家。再说就他们家的条件，娶媳妇还真是困难，只怕没有人愿意把姑娘嫁进他们家。无奈她只能来这里买一个。这些不愿意的小姑娘她自然不会选，她要买就买心甘情愿跟她走的，不然回了家只怕也不得安宁。夏寒烟排在倒数第2个，其他人都是低着头，只有夏寒烟挺胸抬头。曹春香看过去的时候，她还点头笑了一下。曹春香几乎是瞬间就相中了这个姑娘。这个姑娘怎么卖的？伙计一看曹春香指着夏寒烟，立刻就笑了。哎呀，嫂子您可真是有眼光啊！这小姑娘可是从大户人家当过丫鬟，啥活都会干，您买她指定不亏。这小姑娘要10两银子。10两？曹春香怎么也没想到这小姑娘竟然这么贵，她手里只有8两银子，看来是买不了这个小姑娘了。哎呀，嫂子，我看您也是诚心想买，价格好商量，您看您手里有多少钱？曹春香一看伙计的态度，眼睛一转，说道：身在家里穷，就只有这6两银子。那伙计一咬牙，6两就6两。行，嫂子，这丫头您给6两领走。真的？那谢谢伙计了。不用客气，嫂子您到这边办理一下手续。夏寒烟默不作声地跟着2人去了前厅。曹春香给了钱，小厮就将卖身契递了过去。姑娘，跟我走吧。夏寒烟点点头，便跟在曹春香身后走出了衙行。他站在阳光下，看着前面的曹春香，不管这人要买他做什么，夏寒烟都是感激他的。等他的户籍办好后，就给这婶子一笔钱，从此以后他就是自由身了。夏寒烟跟着曹春香来到城外，掏了4文钱，2人便坐在了牛车上。夏寒烟看着天都快黑了，他仍然坐在牛车上晃悠。就在夏寒烟迷迷糊糊要睡着的时候，突然感觉自己的肩膀被人拍了拍。丫头，你醒了，我们今晚在这里住1晚，明天再继续赶路。还没到？没到呢，明天就到了。夏寒烟跟着进了一家小客栈，曹春香要了一间最便宜的房间，2人急急便歇下了。看到身旁的人睡熟了，夏寒烟让暖宝让人睡得更深些。他意念一动，便闪身进了空间。刚一进来，就发现他的空间好像变样了。只见黑土地旁边多了2个围栏，一个里边关着5匹骏马，一个里边关着鸡鸭。远处的河里还有鱼儿在欢快地跳跃着。暖宝，这些都是你整理的吗？夏寒烟看着飞来飞去的暖宝问道。对啊，宿主，你放进来的东西，暖宝都会帮你分门别类整理好的。暖宝真好，辛苦我的暖宝了。嘿嘿嘿，暖宝是你的空间管家，这些都是暖宝应该做的，宿主不用客气。夏寒烟走进竹屋，就见竹屋被分成了3个房间，一间是卧室，里边放了木床和衣柜；一间是厨房，从徐府收进来的厨房用品全都安置在这里，食材也全部分类放好；还有一间用来储物，这里多出了好几排一格一格的货架。他在徐府搜刮来的金银珠宝还有银票全都整整齐齐地放在格子里。夏寒烟躺在床上迷迷糊糊的便睡过去了。第2天天刚亮，曹春香又带着夏寒烟走了1刻钟去坐牛车，又走了1个小时便到了一处村落。下了牛车，曹春香付了4文钱的车钱，夏寒烟则是在打量眼前这个村子。入眼便是一排排的茅草房，好一点的有泥土房，家家的院墙都很矮，几乎没啥私密性可言。夏寒烟看到这个村子后，心里就1个字：穷；2个字：真穷；3个字：特别穷。2人刚走进村子，就有人和曹春香打招呼道：哟，这不是春香嫂子吗？这是打哪儿回来呀？这怎么还跟着个小姑娘啊？是铁蛋娘啊，我刚从隔壁镇上回来，这姑娘是我买回来干杂活的。哎呦，那可够远的，赶紧回家歇歇吧。行，那我就先走了。2人前脚刚走，铁蛋娘后脚就把曹春香带回一个小姑娘的事传得人尽皆知了。春香婶子还说是买回来干杂活的，我看呐，就是给她那4个儿子买的媳妇儿。哎呦，这小姑娘进了他们家，那不是进了火坑吗？谁说不是呢？就他们那一家子老弱病残的，进了他们家，那就得像个老黄牛一样起早贪黑的干，早晚呐得累死。我看这曹氏也是没办法了，好人家的姑娘谁能看上他们家呀？这才花钱买了个上门媳妇儿。
你且看着吧，这姑娘在冷家待不了几天就得跑了，最多10天。我猜呀，5天。我猜呀，3天都待不上。哼，没准啊，一会儿知道冷家的情况就得跑。到了，这就是婶子家。此时夏寒烟站在院子外面，看着院子里只有一座摇摇欲坠的茅草屋，还有到小腿的篱笆院，几块破木板做的漏风大门，院子里还有一口水井。早就知道这婶子家里穷，可也没想到这么穷呀。看到夏寒烟在打量自家院子，不知道为什么曹春香内心十分紧张。这姑娘虽说是她买来的，可这个家实在是太穷了，只怕她根本就留不住她。走吧，丫头，进去吧。夏寒烟说完便跟着曹春香进了院子，院门咯吱一声被打开，夏寒烟随后就看到一个大概10来岁的小男孩从茅草屋里跑了出来，看到曹春香立刻扑过来喊道：你回来了，你累不累？四郎给你倒水喝。说完就噔噔噔跑回了茅草屋里，不一会儿就端着一个和了口的粗瓷碗，小心翼翼地走了出来。娘，你喝水。曹春香把碗接过来，转身递给了夏寒烟。丫头呀，喝口水吧，赶了1天的路了。谢谢婶子。夏寒烟把碗接了过来。牛车走了几个小时，她也确实渴了，又不能把空间里的水拿出来喝，眼下也顾不上瓷碗缺不缺口了。她是真的渴了，接过来就喝了起来。娘，这就是你给我和哥哥们买来的媳妇儿吗？夏寒烟喝到嘴里的水一下子就喷了出来。啥玩意儿？买来的媳妇儿？还他和哥哥们？那我要到底给几个人当媳妇儿？看到夏寒烟的反应，冷四郎憨憨地摸了摸脑袋说道：媳妇儿，你咋了？难道是水不好喝吗？这下夏寒烟更是风中凌乱了。啥玩意儿？媳妇儿？你个小屁孩才多大呀？看着也就7、8岁的样子，就管我叫媳妇儿？夏寒烟有些尴尬地看向曹春香，干巴巴地说：婶子，这……咱们进屋说吧。夏寒烟也不喝水了，将碗递给四郎。四郎看着夏寒烟甜甜一笑，然后接过了瓷碗。谢谢。夏寒烟习惯地说了一句：不用谢，以后你就是我媳妇儿，你要我干啥都行。夏寒烟只能尴尬地笑了笑，跟着曹春香进了屋，留下冷四郎嘿嘿傻乐。媳妇儿朝他笑呢，那是不是说明他喜欢我啊？夏寒烟进了茅草屋，入眼便是一张瘸了腿的桌子，旁边是一口大锅，下面用石头砌了石灶，然后左右两边各一间房。左边的房间里还有咳嗽声传来，右边的房间里倒是没什么动静。房间里干净得很，因为啥也没有，这还真是家徒四壁。曹春香把夏寒烟领到了左边的房间，曹春香一进来就说道：你们是不是没给你爹换尿布啊？娘，我给爹换过了，不过我都放在这个布盆里了，还没来得及去洗。那尿骚味儿就是从那里散发出来的。夏寒烟移开目光，又看向了木板床上的人，只见木板床上正躺着一个瘦骨嶙峋的老人，看着像是个披着人皮的骷髅架子，有些吓人。这是曹春香的相公冷言，因为给人家盖房子从房顶摔了下来，从此便瘫痪在床。要不是不放心曹春香和4个儿子，他早就撒手人寰了。床上的人应该是听到了曹春香说话的声音，这才缓缓睁开了双眼。春香，你回来了。哎，回来了，你感觉怎么样啊？我还好，你不用担心。这就是你买回来的孩子吗？见老人家看过来，夏寒烟笑着点了点头，算是打过招呼了。4郎、大郎、2郎、3郎去哪儿了？娘，大哥去做工了，在县城还没回来。2哥在房间里，3哥不知道去哪里了。去把你2哥叫过来。好的，娘，我这就去。4郎说完就跑了出去。夏寒烟这时候才知道，这婶子有4个儿子。丫头，这屋里简陋，连个坐的地方都没有，委屈你了。没事，婶子，我站着就行。这时门帘被掀起，4郎扶着一个弱柳扶风的男子走了进来。男子眼睛上还系着白布条，皮肤白皙，五官俊俏，看着像是个读书人，就是眼睛好像是看不见，不知道是受了伤还是天生的。这个人便是冷2郎，名字也能看出来，在冷家排行老2。以前冷言会盖房子能挣钱的时候，他们也在县城读过书，不过除了冷2郎，其他人都不是读书的料，所以后来便只有冷2郎自己一个人读书。可是有一天在书院里被人推了一下，头磕在桌角上，当时就磕晕了。等醒来的时候眼睛就看不到，大夫说因为磕到头，脑袋里有淤血才导致失明。这个他也没有办法排除淤血，只能慢慢恢复。等淤血散了，说不定还有希望恢复光明。冷2郎刚走进来就说道：娘，
是你回来了吗？曹春香上前扶住儿子的手。哎，娘回来了。娘不在这2天，你怎么样啊？儿子没事，娘不用担心。冷二郎轻声细语地说。好，那就好。曹春香每次看到自己这个儿子，除了难过就是惋惜。曹春香扶着二郎坐在床沿上，这才转过身看着夏寒烟说道：丫头，婶子也不瞒你了，这个家你也看到了，啥也没有，只有一家子老弱病残。这个是我相公，叫冷言，婶子娘家姓曹，生了4个儿子，大郎今年20有4了，今日去县城做工还没回来，等晚上会回来的。二郎今年20岁，就是他，眼睛因为受伤看不到了。3郎今年16岁，整日不着家，也不知道跑去哪里疯玩了。4郎就是他，今年11岁。夏寒烟看着眼前这个小豆丁，原来这孩子已经11岁了，怎么长得这么小，看上去像是7、8岁的样子。曹春香见夏寒烟不说话，便接着说道：丫头，婶子知道把你买回来让你给我4个儿子做供妻，委屈你了。婶子只求你看在婶子一大家子老弱病残需要照顾的份上，能留在这个家里。你只要能留在这里2年就好，2年后啊，婶子就把卖身契还给你，到那时候你是走是留，婶子绝不拦你。曹春香说了一大堆，夏寒烟一句都没听进去，她只听到了那句给我4个儿子做供妻。供妻？是我想的那个意思吗？4个人共用1个妻子，我做梦都不敢这么做。这到底是个什么时代啊？怎么还有供妻的存在？丫头，丫头！夏寒烟回过神，就见曹春香一脸疑惑的在叫。见他回神，曹春香问：怎么了，丫头？是不是饿了？还是哪里不舒服啊？没有，婶子我没事。冷二郎也是这时候才知道，娘真的给他们买了一个媳妇儿回来。这声音听着娇娇柔柔的，应该是个性情温婉的女子，只可惜她看不到。夏寒烟想了想当前的处境，她的卖身契还在曹婶子手里，最主要的是她没有户籍，这个就不是她现在能办得了的。如今这婶子只让她留下来照顾他们2年，2年之后她就是自由身了。这具身体现在才15岁，再过2年也才17岁，在现代还是个孩子呢。反正她现在也没地方去，不行就留下来。婶子，我可以留在这里2年，帮你照顾家里，做些杂事。可是我有2个条件，希望您能答应我。你说，婶子听着呢。只要你答应留下来，婶子都答应你。曹春香有些激动。第一，婶子帮我把户籍办了，我要脱离奴籍，还要把户口落在你们家户头。见他回神，曹春香问：怎么了，丫头？是不是饿了？还是哪里不舒服啊？没有，婶子我没事。冷二郎也是这时候才知道，娘真的给他们买了一个媳妇儿回来。这声音听着娇娇柔柔的，应该是个性情温婉的女子，只可惜她看不到。夏寒烟想了想当前的处境，她的卖身契还在曹婶子手里，最主要的是她没有户籍，这个就不是她现在能办得了的。如今这婶子只让她留下来照顾他们2年，2年之后她就是自由身了。这具身体现在才15岁，再过2年也才17岁，在现代还是个孩子呢。反正她现在也没地方去，不行就留下来。婶子，我可以留在这里2年，帮你照顾家里，做些杂事。可是我有2个条件，希望您能答应我。你说，婶子听着呢。只要你答应留下来，婶子都答应你。曹春香有些激动。第一，婶子帮我把户籍办了，我要脱离奴籍，还要把户口落在你们家户头。这个不用你说，我也会这么做的。你和大冷他们成了亲，户口是必须要落在我们家的。等你有了户口，自然就脱离了奴籍。我可以和他们先领婚书，不过我和他们毕竟是陌生人，能不能让我们先培养一下感情？如果合得来的话，我们再圆房。如果……这个你不用担心，婶子本来也是想着让你们相处相处再提这件事的，可想着既然4郎说了，我也就没有必要瞒你了。至于圆房的事儿，这个看你，我这4个儿子呀，你随便挑，看上哪个就和哪个圆房，我保证他们不会有任何意见。你要是一个都没看上，2年后你也可以离开。但是婶子有个不情之请。婶子你说，你要是一个都看不上，婶子能不能收你当个干女儿？你以后啊，只要回来看看婶子就行。夏寒烟着实是没想到，这婶子竟然如此好说话。她提的要求不但全都答应了，还给她足够的选择。从小便没享受过母爱的夏寒烟瞬间心里暖暖的。
原来这就是被父母呵护的感受吗？好，我答应婶子。好，婶子这就去做饭。你应该也饿了吧？一会儿大郎和三郎就回来了，你正好都见见。好，那个我能去院子里看看吗？正好熟悉熟悉这里。好，去吧。四郎，你陪丫头一起去，带她四处看看，熟悉一下环境。知道了，娘。走，媳妇儿，我带你去院子里看看。来到院子里，冷四郎就开始给夏寒烟介绍。媳妇儿，你看这里是咱们家的菜园，菜园旁边那个茅草房就是茅房，合作的地方。夏寒烟朝着小豆丁手指的方向看去，就见茅草房后面的空地上种着各种小菜，看着嫩绿嫩绿的，还有一大块空地是空的，什么也没种。看到四郎说的茅房，这是厕所，怎么连个门都没有？这要怎么上厕所啊？这也不方便脱裤子呀，好歹用木板挡一下也行呀。走，媳妇儿，这里没啥好看的。四郎，咋了，媳妇儿？四郎，你能不能不叫我媳妇儿？可你就是我媳妇儿，娘说她买回来的就是我媳妇儿。可是你还这么小就叫别人媳妇儿，你的小伙伴不会笑你吗？嘿嘿，不会，我有好几个小伙伴，他们和我同岁，他们都有媳妇儿。啊，11岁就娶媳妇儿啊？对啊，他们的媳妇儿都和你一样是共妻，他们说等他们长大了就可以和媳妇儿睡觉了。看来这里共妻不是什么新鲜事儿，反倒是挺常见的。经过冷四郎的介绍，夏寒烟知道这个村子名叫狼牙村，是青陵县城辖下的一个小山村。从这里去青陵县城坐牛车要走1个小时。这村子不大，只有30多户人家，光是因为穷，娶共妻的人家就有10多户，已经占了半数以上。难怪四郎一点都不觉得尴尬。夏寒烟把这个家里里外外都看了一遍，其实也没啥好看的，因为这房子简陋得很，根本就没啥东西。四郎，去后院给我拔点青菜。来了，娘。四郎说完就跑去了后院，不一会儿就拔了不少小青菜过来。他拿到屋檐下开始摘菜，这孩子倒是勤快，什么都会干。夏寒烟走过去和冷四郎一起择，刚择了没一会儿，一个高高壮壮瘸腿的男人便走了进来。看到来人，夏寒烟仔细打量了几眼，给人一种不好惹的感觉，只可惜腿是瘸的，走起路来有点影响形象。正在夏寒烟猜这人是曹婶子的哪个儿子的时候，就见四郎高兴地站了起来，看着来人喊道：大哥，你回来了，我去给大哥倒水。冷大郎一进院子就看到了房檐下的那个小身影，这个女孩他不认识。夏寒烟有些尴尬，他也不知道说啥，于是两人就这么大眼瞪小眼地看着对方。大哥，喝水。说完便接过了瓷碗，咕咚咕咚地喝了起来。大哥，这是娘给我们买回来的媳妇儿。媳妇儿，这是大哥。四郎给两人简单的介绍了一下，夏寒烟朝着冷大郎点点头，冷大郎也点了点头，没说话。他本来就话少，自从腿瘸了以后，因为自卑话更少了。原来这就是娘给他们买回来的媳妇儿。想到这小丫头毕竟是自己媳妇儿，他这样冷冰冰的不说话，小丫头会不会觉得他很凶？我叫冷大郎。大哥好，我叫夏寒烟。我记住了，原来媳妇儿叫夏寒烟，名字真好听。长得虽然有些瘦弱，不过还挺好看的，比村里的翠花好看。翠花是狼牙村村长家的姑娘。这时院门再次被推开，就看到一个男子叼着一根狗尾巴草走了进来，这肯定就是曹婶子说的跑出去疯玩的冷三郎了。这一下4个狼到齐了，果然就见四郎开口喊道：三哥，你回来了，娘刚才还找你呢。冷三郎没管和他说话的四郎，而是用探究的目光看着夏寒烟。哟，这是哪里来的小娘子？比翠花好看。见三哥在打量夏寒烟，四郎赶紧又介绍了一遍。三哥，这是娘给我们买来的媳妇儿。媳妇儿，这是三哥。听曹婶子说，冷三郎今年16岁，比原主大。三哥好。这下冷大郎心里平衡了，嘴角不自觉地扬了扬。媳妇儿不只管他叫哥，三郎也是哥。娘还真给我买了媳妇儿啊。媳妇儿，我叫冷三郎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夏寒烟。夏寒烟啊，那以后在外面我就叫你烟烟，在家就叫你媳妇儿。你随意。媳妇儿，你是哪里人呀？我是隔壁县城的，
是被大户人家发卖到牙行后，又被曹婶子买下的。夏寒烟并没有撒谎，这些事都是事实，他也没必要撒谎。那你为什么会被发卖？旁边的冷大郎和冷四郎也竖起耳朵听着，他们也想了解一下媳妇儿的过去。不过他在徐府的事也没啥不能说的，于是便开口说：我被爹娘卖给隔壁镇的徐员外家，给他家的庶出小姐做丫鬟。后来我长大了，徐家的2位公子想让我做通房，我不答应。那徐夫人怕我破坏他2个儿子的关系，就把我发卖了。徐家这帮狗娘养的，简直不是个东西，还敢肖想我媳妇儿，简直不要脸啊！我那时候还不认识你呢，怎么就瞧你媳妇儿了？大郎、三郎，你们回来了。娘。曹春香见几人聊得挺好，便高兴地说：来，把菜给娘，你们聊吧，一会儿就能吃饭了。四郎，去把你2哥也领出来透透气，别整天憋在房间里。知道了，娘，我这就去。四郎说完就跑进了房间里，不一会儿就把冷二郎从屋里拉了出来，给冷二郎找好坐的地方，这才回到夏寒烟身边坐下。媳妇儿，徐府是不是特别有钱？啊，是很有钱，不过他们家都不是啥好人，为富不仁说的就是他们。几人坐在房檐下聊着天，有冷三郎这个社牛和冷四郎这个可爱的小憨憨在，几人聊的倒是还行，至少不会冷场。大郎和二郎就只管听着，因为他们2人话都不多，也不知道说啥，负责听就行。通过聊天，夏寒烟也知道了冷大郎的腿为什么会瘸了。冷大郎从小就长得壮，长大后便经常进山打猎贴补家用，他的腿就是进山打猎摔断的。还有冷二郎的眼睛，冷老头的病，夏寒烟都了解了一下，这些都是全村公开的事，也不是啥秘密。所以当夏寒烟问的时候，几人也没有隐瞒，全都和他说了。夏寒烟倒是精通些医理，按照他们说的情况，冷大郎的腿要想恢复，就必须敲断重新做手术。而冷二郎估计就是大夫说的，脑袋里淤血压迫神经导致的失明，这个只要淤血散开，自然可以恢复光明。至于冷大叔，这个不好说，就算是在医术发达的现代，也有很多人瘫痪在床，无法行走，这个还要检查后才知道能否医治。正在夏寒烟想得入神之际，曹春香出来喊道：吃饭啦！走，媳妇儿去吃饭。进来就见那张瘸了腿的桌子上放着5个碗，走近才发现碗里是糙米粥，还是很稀的糙米粥。桌上放了一碟炒青菜，看着一点油水也没有，正是他们刚刚择的菜。媳妇儿，你坐这儿，给你吃。谢谢。你们吃，我去你爹那屋和他一起吃。你们几个照顾好燕燕啊。知道了，娘。曹春香端着碗就去了冷老头的那间屋子。每天曹春香都是和几个儿子一起吃的，不过今天夏寒烟来了，家里也没有多余的碗，他只能和相公用1个碗。夏寒烟自然是不知道这些的，他端起糙米粥喝了一口，喝到的都是米汤。等汤喝完了，才看到碗底的那点糙米，他用筷子将糙米扒进嘴里。这不是糙米，这分明就是米糠掺杂着糙米煮出来的。米糠，那不是用来喂猪或是喂鸡的吗？夏寒烟再次被这个家的贫穷震惊了。夏寒烟又夹了1筷子炒青菜，炒青菜他还能接受，毕竟水煮青菜也能吃得下去，不过吃不出什么味道。夏寒烟吃了几口菜叶，糙米粥他是真咽不下去，于是看到在舔碗的四郎，直接把他碗里剩下的都倒进了四郎的碗里。看到碗里多出来的粥，四郎眼睛一亮，抬头看着夏寒烟说道：媳妇儿，你吃饱了呀？我不饿，剩下的你吃。谢谢媳妇儿。说完转身就把粥倒进了冷大郎的碗里，并笑着说：大哥，你吃，你去县城做工辛苦了，多吃点，我人小吃不了这么多。大哥吃饱了，你吃。说完就要把粥倒回去。我真的吃饱了，大哥。冷四郎说完端起碗就跑了，夏寒烟也赶紧跟着走了，他生怕冷大郎再给他倒回来。见人都走了，冷大郎只能把碗里的粥吃了。夏寒烟跟着冷四郎，就见他在喝水，这孩子怕是根本就没吃饱，他却把那点粥给了家里唯一赚钱的冷大郎，眼下只能用水充饥。冷四郎小小年纪，懂事的让人心疼。几人吃完了饭，又遇到了难题。这个家就2间房，曹婶子和冷大叔一间，其他4个儿子一间，眼下夏寒烟却没地方睡。我打地铺就行。不行，他们怎么能让媳妇儿睡在地上呢？要睡也是他们睡。我睡地上，嫣嫣上床睡。大哥，你腿不好，还是我睡地上吧。不行，你那眼睛。哎呀，好了，你俩就别争了，我身体好，我睡地上，你们呢都在床上睡。
冷三郎一锤定音，几人便没有再说话。都不用问问我的意见吗？陌生的环境，4个男人在他身边，再加上又沉又硬的被子，还有一股霉味儿，夏寒烟怎么也睡不着。终于把4个人都熬睡了。夏寒烟赶紧在脑海里呼叫暖宝：“暖宝，暖宝，我在的，宿主。”暖宝的声音传来：“快让他们进入深睡，我要进空间。”好的，宿主，已经好了，宿主。听到暖宝的声音，寒烟意念一动，人就出现在空间里了。唉，还是空间里舒服。暖宝，我能不能在这里洗澡？这具身体都不知道多久没有洗过澡，这衣服也是脏的。宿主可以去远处的那条河里洗，眼下没有浴桶，不然宿主可以尝试泡个淋泉浴，保证宿主的肌肤嫩能掐出水来。行，我记住了，以后方便的时候买一个进来。夏寒烟走到河边，开始宽衣解带。夏寒烟洗完身子，又洗了头发。宿主，这个给你。暖宝的声音从身后响起，夏寒烟转身就看到暖宝拿着几个大大的豆角飞了过来。暖宝，你给我这个豆角做什么？宿主，这不是豆角，这个叫皂荚，你用它来洗衣服、洗澡都可以。这个是我在山上摘来的，你先凑合用吧。皂荚，原来是皂荚呀！谢谢暖宝。暖宝，我把衣服都洗了，等他们醒的时候，衣服能干吗？他总不能穿着湿衣服出去，这也没办法解释。放心吧，宿主，一会儿你洗完了，我带着衣服在空间里飞几圈就干了。那行，我现在就洗。夏寒烟又在空间待了一会儿，直到头发干了，这才出了空间。第二天早上，身边的4郎一动，夏寒烟就醒了。看看时间，也就早上5点左右。走出房间，闻着早晨清新的空气，不愧是无污染的空气，就是清新。夏寒烟开始打水洗漱。夏寒烟看着盆里的倒影，巴掌大的瓜子脸，皮肤白皙，眉目如画，眼睛明亮而有神，挺翘的鼻梁，樱桃小嘴儿。等夏寒烟洗漱完，来到桌子旁准备吃饭的时候，见几人像是见了鬼一样的表情，都一脸惊讶地看着他。怎么了？我脸上有脏东西吗？没有。哇，媳妇儿，你咋变这么好看了？好看？我之前很丑吗？不是，不是，媳妇儿，你之前也好看，不过没有现在好看。还真是啊，媳妇儿，看着真比昨天漂亮了，是不是，大哥？好看。原来媳妇这么好看，那大概是我在牙行把脸弄脏了吧，又生了病，加上这几天长途跋涉着急赶路，人看着就憔悴了。昨晚睡了一个好觉，刚才又好好洗了脸，所以你们才觉得我变好看了。媳妇说的有道理啊。冷二郎这时候变得有些失落，他们说的话他能听见，可是他看不见。听到他们说媳妇变漂亮了，他也好想看看。早饭自然还是稀得看不见米粒的糙米粥配青菜，不过一人多了半块黑面窝窝头。大哥，我的窝窝头给你吃，你要去码头扛大包，吃不饱怎么能扛得动呢？我在家也不干什么活，吃糙米粥就行了。这时曹春香走出了来。大郎，娘还没。后面的话还没来得及说，就被夏寒烟的容貌惊住了。这还是昨天他买回来的那个丫头吗？怎么变得这么漂亮了？娘，你看我媳妇儿好看不？哎呦，丫头，婶子买你的时候咋没发现你这么漂亮啊？婶子，我那时候生病了，又灰头土脸的，头发也乱糟糟的，您肯定看不出好不好看啊。说的也是啊。回过神，曹春香看着冷大郎说：大郎，你怎么去镇上做工了？你的腿。娘，这是我好不容易找到的活计，在码头给人扛大包，2个大包1文钱，赶上活多的时候一天也能挣个10几文钱呢，总比在家待着强。我的腿没事儿，不过是用不上劲儿，我一条腿也比他们力气大。大郎，是家里拖累你了，是娘没本事，让你小小年纪就上山打猎，不然也不会。娘，这件事不是你的错，你不要自责。冷大郎赶紧把粥喝完，拿着窝窝头站起来就走了。娘，你就别哭了，看把大哥都吓跑了。曹春香对着老三的后脑勺就是一巴掌。哎呦，娘，你打我干啥？疼死了！你想把我打傻了呀？冷三郎捂着后脑勺控诉：娘啥时候吓你大哥了？哎，行，你没吓大哥，是我把大哥吓跑的，那你也不能打我呀。你说说你都多大了，整天游手好闲的到处去疯，你就不能像你大哥那样出去找点事情做？娘，我这小身板，肩不能扛，手不能提的，
人家那5大3粗的都找不到，我能找什么活干？夏寒烟一个没忍住就笑了出来，这下几人的目光都齐刷刷地看向夏寒烟，就连眼睛看不见的二郎都把头转向了夏寒烟的方向。突然被这么多双眼睛看着，夏寒烟有些不好意思地捂住嘴，然后在嘴边做了一个拉拉链的动作。几人也看出了夏寒烟的意思，只有二郎什么也不知道。夏寒烟就是觉得这冷三郎就是个活宝，看到夏寒烟的动作，这下换其他人笑了，他们都被夏寒烟这个闭嘴的动作逗笑了。行了行了，赶紧吃饭，吃完了饭娘还要去下地呢。婶子，我小烟，你就在家里看家，顺便照顾一下你冷大叔就行。这地里的活啊，不用你干，婶子一个人就行。好。等曹春香走后，四郎看着眼前的三哥问：三哥，你今日不出去了？冷三郎瞪了一眼四郎没说话，家里有这么漂亮的媳妇在，他出去干啥？夏寒烟坐在房檐下，看着这个一贫如洗的家，他要做点什么才能改善这个家的生活条件呢？空间里的东西肯定不能就这么拿出来，没法解释。可无论做什么都需要本钱，他来到这个家可是两手空空来的，突然拿出钱做买卖也不现实。夏寒烟在房檐下坐了一上午，这个家干净得很，也没啥活要做，照顾冷叔有三郎在也用不上他。想了一上午，夏寒烟觉得他这第一桶金还得利用灵泉水才行，毕竟他现在除了灵泉水能拿出来，其他的都不行。下午就让冷三郎带他上山一趟，他看村子后面有2座大山，肯定有不少的药材，就这么办。三哥，婶子中午不回来吃饭吗？早上娘会带着干粮走，中午呢一般就不回来吃饭了。那我们要在家吃饭吗？一会儿煮点粥喝就行。那行，我去煮粥吧。行。夏寒烟留个晚上一顿的，剩下的全煮了，又去后院拔了几样小青菜放进锅里一起煮，悄悄地从空间里拿出来一点盐加进粥里，想了想又加了几滴灵泉水进去。这一家子老弱病残，还是先给他们喝点灵泉水改善一下体质吧。哇，媳妇儿，你煮的粥怎么会这么好吃啊？对呀，媳妇儿，你是怎么做的？这粥咸淡适中，还带着一股清香，可真好吃。我就是在粥里加了点盐。嘿嘿，反正媳妇儿做的就是好吃。四郎边吃边说。吃完午饭后，夏寒烟看着三郎说：三哥，咱们去村后的山里看看，那里说不定有什么能吃的东西。那山里没啥吃的，除了野菜就是野草。我们家地里有菜，野鸡野兔倒是有，可我们又抓不住啊，去了也没用。哎呀，三哥，我们就是去看看，说不定运气好能找到什么吃的东西呢。反正家里也没事，在家闲着也是闲着。三哥，你要是不带我媳妇儿去，那我带媳妇儿去了。谁说我不带媳妇儿去了？走，媳妇儿，我带你上山。等等，三哥，家里有背篓吗？我们拿一个。实在找不到啥，我们挖些野菜回来也行啊，总不能白去一趟。行，我去找背篓和弯刀。好，四郎，你在家好好看家，知道吗？我和三哥很快就会回来。知道了，媳妇儿，你们去吧，我会照顾好爹爹和阿哥的。四郎拍拍小胸脯，四郎真乖。夏寒烟摸了摸冷四郎的脑袋。两人走在村子里，路过的人都好奇地打量着夏寒烟，没想到这冷家买回来的小丫头竟然如此好看。两人走到村口的时候，迎面便走过来一个妇人，看样子是去河里洗衣服了。一个中年妇人问：三郎啊，这就是你娘给你买回来的供妻啊？是啊，刘婶子，这是我媳妇儿，叫小燕。媳妇儿，这是刘婶，就住在咱家隔壁，以前没少帮衬咱家。刘婶好。哎，好好好。哎呀，你们几个臭小子可有福气了，娶了小燕这样的漂亮媳妇儿。小燕啊，以后他们几个臭小子要是对你不好，你就来找刘婶子，婶子替他娘收拾他们。好，谢谢刘婶。你们这是要出去吗？是啊，刘婶，我让三哥带我出来熟悉熟悉环境。没错，以后啊你就在这里住下了，是应该熟悉熟悉这里。那你们快去吧，刘婶就先走了。好，回见刘婶。好。媳妇儿，你为啥不告诉刘婶我们要去狼牙山啊？狼牙山？对啊，我们村后的山就叫狼牙山，我没和你说过吗？没有。哦，那可能是我忘了。我们村后这座山呢，叫做狼牙山，我们村的名字就是这么来的。原来是这样，我不告诉刘婶是怕她不让我们上山。哦。两人顺着小道便上了山。你看媳妇儿，
我就说山上除了野菜就是野草，啥也没有。我们再逛逛，要是实在没啥东西，我们就挖些野菜，然后就回去。好，那我们往那边去吧，那边的路好走一些。三哥，我们走这边，这边走的人少，说不定会有好东西呢。于是两人便走了另一边无人走过的路。不一会儿，夏寒烟就看到了熟悉的草药，正是他要找的三七。果浆三七用灵泉水浸泡1日，晒干后磨成粉，即使不添加其他成分，也绝对会成为这个时代上等的金疮药。面前好大一片三七，够他制作好几瓶金疮药了。三哥，快来，快帮我挖这个。媳妇儿，这不就草吗？挖这个做什么？夏寒烟耐心的解释，这可不是普通的草，这是药草，名叫三七，你快帮我挖，这可都是钱。我们家以后能不能天天吃肉，可就靠它了。吃肉？行，我来挖。冷三郎一听能吃肉，立刻来了精神。他有多久没吃过肉了？他都忘记肉是啥味儿了。夏寒烟趁冷三郎不注意，将挖出来的三七移植到空间的黑土地里几颗。等两人挖完这一片三七，已经是1个时辰以后了，挖了整整半背篓的三七。两人挖得十分小心，所以颗颗根须完整。这草药不知道长了多少年，一看就是上品，连根须都粗壮得很。就算不拿来做金疮药，拿去城里的药铺卖，应该也能卖不少钱。三哥，我们再往里面走走，看看还有没有其他的草药。媳妇儿，没想到你还认识草药呢，你真厉害。冷三郎笑着说，以前在学院外家当丫鬟的时候，跟着府医学的。夏寒烟随便找了个理由，冷三郎也没有怀疑，又往里走了走，期间还挖到了清热解毒的蒲公英、利水消肿的车前草，有滋补功效的黄芪，补元气的柴胡。两人挖的时候，夏寒烟都趁冷三郎不注意，往空间的黑土地里扔了不少。空间里种出来的草药肯定药效更佳。暖宝，刚刚我收进空间里的草药，记得帮我种好，再浇点灵泉水。知道了，宿主。两人挖了整整1背篓的草药，见时辰不早了，便回了村里。到家后，夏寒烟便打水开始清洗草药，三七和黄芪还有柴胡，夏寒烟都单独放着，而蒲公英和车前草洗干净后，就放在房檐下自然晒干。这2样他准备晒干后直接卖给药房，而三七、黄芪还有柴胡，他要做成成药卖给药房，也就是金疮药和补药。他相信经过灵泉的浸泡，药效绝对立竿见影。等夏寒烟鼓捣完这些草药，看着天色不早了，曹婶子和冷大郎应该也快回来了，于是他赶紧去做饭了。夏寒烟刚做完晚饭，冷大郎和曹春香就陆续回来了。在院子里玩的四郎看到冷大郎，欢快地喊道：“大哥回来了！”听到喊声，夏寒烟走出来，边给冷大郎边打水边说：“大哥，你回来了，先洗洗手，等婶子回来我们就吃饭了。”好。等冷大郎洗完后，曹春香也回来了。夏寒烟赶紧招呼四郎：“四郎，快去给婶子打水洗脸，我们这就吃饭了。”好的，媳妇儿。夏寒烟将饭菜端上桌后，就去了西屋。二哥，吃饭了，走，我扶你出去吃。好，麻烦你了，妍妍。没事的，二哥，以后你要多出来见见阳光，不要总把自己闷在房子里。好。婶子，我就找到6个碗。没事儿，我和你冷叔用1个碗就行，我去屋里吃，你们在这儿吃啊。曹春香说完就站起身去了东屋和冷言一起吃。夏寒烟赶紧抓起4个菜团跟着进了屋，将菜团放进2人手里。刚一进来就被黑土地上的药材震惊了，只见下午才栽种的药材此时已经长大了1大圈。夏寒烟挖了1株三七出来，根茎特别粗壮，这绝对是上品的灵药。这才1个下午，药材就长大1圈，这黑土地种东西可真是个宝地。夏寒烟洗完澡后便出了空间。第2天一早，夏寒烟早起来做饭，糙米已经没有了。夏寒烟也没发现其他的米，他将黑面倒进无油无水的铁锅里，小火来回翻炒，又做了1锅菜团，炒了1盘小青菜，油还是不能放，只能放些盐，又将曹春香和冷大郎腰带的午饭和水装好。冷大郎吃完早饭，刚要去水缸旁灌水，就发现水囊已经灌满了。这时夏寒烟走过来，把包好的菜团递了过去：“大哥，这个给你，留着中午吃。”好，谢谢妍妍。大哥不用客气，婶子，这个是给你准备的。好，那婶子就先走了。说完，转身扛着锄头就和冷大郎一起出了门。安顿好家里，夏寒烟和冷三郎继续上山挖药材。婶子，
一会儿喝完粥出来盛汤，还有萝卜汤呢。好，婶子知道了。那行，婶子你们吃吧，我就出去了。夏寒烟说完就出去了。让他没有想到的是，他回来后发现4个狼都没动筷子，都在等着他回来。夏寒烟笑着说：“你们怎么不吃啊？快来，媳妇儿，我们等你一起吃。好，快吃吧。来，大哥，吃菜团，你在城里做工辛苦了。”夏寒烟说完就把菜团递了过去。谢谢妍妍。我也要，媳妇儿，我也要你给我加菜团。好。晚饭1人半碗糙米粥，2个菜团外加1大碗萝卜汤，这是大家吃的最饱的一顿晚饭，而且还特别好吃。小烟呀，你这饭菜是怎么做的呀？怎么就这么好吃啊？吃完你做的饭啊，我感觉这浑身上下一点都不疼了，还特别有劲儿。那肯定是因为婶子吃饱的缘故。晚上等大家都睡熟后，夏寒烟闪身便进了空间，刚一进来就被黑土地上的药材震惊了。只见下午才栽种的药材，此时已经长大了1大圈。夏寒烟挖了一株3七出来，根茎特别粗壮，这绝对是上品的灵药。这才1个下午，药材就长大1圈，这黑土地种东西可真是个宝地。夏寒烟洗完澡后便出了空间。第二天一早，夏寒烟早起来做饭，糙米已经没有了。夏寒烟也没发现其他的米，他将黑面倒进无油无水的铁锅里，小火来回翻炒，又做了1锅菜团，炒了1盘小青菜，油还是不能放，只能放些盐，又将曹春香和冷大郎要带的午饭和水装好。冷大郎吃完早饭，刚要去水缸旁灌水，就发现水囊已经灌满了。这时夏寒烟走过来，把包好的菜团递了过去。大哥，这个给你，留着中午吃。好，谢谢妍妍。大哥不用客气，婶子，这个是给你准备的。好，那婶子就先走了。说完转身扛着锄头就和冷大郎一起出了门。安顿好家里，夏寒烟和冷三郎继续上山挖药材。之前挖的药材都已经按照药理炮制好了。三哥，你陪我去趟县城吧，我们找个药房把这些草药卖掉。行，走吧。县城我去了好几次呢，你要去哪家药房，我带你去。三郎背着药材，2人走了半个多时辰才看到县城的大门，这可真够远的。一进城就看到热闹繁华的街道，人来人往。想不到在乡下有人穷的饭都吃不上，而这县城还挺繁华的。三哥，你说我们去哪家医馆？这县城一共有2家医馆，不过这2家其实也是一家，因为这2家医馆是一对夫妻开的，名叫玉元堂。他们一家主治外伤以及一些男性病，一家主要呢是看一些女性疾病，还有接生的。那就去看外伤那家。那行，走吧。2人来到医馆门口，里面人来人往，看病的人还不少。2人一进来，就有一个小伙计走过来问：“二位是抓药还是看病？抓药这边请，看病的话，宋大夫还有3个病人，可能要排队等一会儿。”这县城一共有2家医馆，不过这2家其实也是一家，因为这2家医馆是一对夫妻开的，名叫玉元堂。他们一家主治外伤以及一些男性病，一家主要呢是看一些女性疾病，还有接生的。那就去看外伤那家。那行，走吧。2人来到医馆门口，里面人来人往，看病的人还不少。2人一进来，就有一个小伙计走过来问：“二位是抓药还是看病？抓药这边请，看病的话，宋大夫还有3个病人，可能要排队等一会儿。”小哥，我们不看病也不抓药，请问你们这里收药材吗？我们是来卖药材的。收的，您稍等，我去请吴老过来。不一会儿，一个头发花白的老者便走了出来。不知道你们要卖什么药材，可否让老朽看看呀？当然可以。夏寒烟说完，就把冷三郎身上的背篓取了下来，然后从背篓里一一拿出炮制好的药材。没想到已经炮制好了，这炮制草药的手法不错，不知是谁炮制的？吴老，正是晚辈炮制的。哦，没想到你这小丫头倒是懂得不少，还会炮制药材。吴老过奖了，不知这药材贵店可收？自然是收的。那您看这些药材，您能给多少钱？吴老看着这些药材，算是上品草药。蒲公英比较常见，这个3文钱1斤。车前草我给你8文钱1斤。剩下这3种，黄芪、柴胡还有3七，这3种价格要贵一些。这3个我给你2两银子1斤。如果你同意价格的话，我们这就去过秤。好，我相信吴老不会占我这个小丫头的便宜。你这丫头倒是会说话，放心吧，我老头子一把年纪，不会坑你一个小丫头的。好，那麻烦吴老去过秤吧。小姑娘，蒲公英是10斤，30文；车前草8斤，64文；其他3种是15斤，也就是30两。
加起来一共是30两零94文。没错，小丫头算的可真快。听到30两，冷三郎满脸震惊，这些草药竟然卖了这么多钱，家里还有不少没晒干的呢。那要是都卖了，得卖多少钱？他们家这是要发财了。山上还有好多草药呢，回家他要赶紧去挖草药，这也太挣钱了。吴老让掌柜的给夏寒烟拿银子，还一边嘱咐夏寒烟，如果以后有药材还来他这里卖，保证价格公道。夏寒烟再三保证后，才走出医馆。冷三郎怀里揣着30多两银子，双手紧紧地捂着。从医馆出来后，总是下意识地四处看，就怕有人抢他的银子。走吧，三哥，我们去粮铺买点米和调料，家里的米和盐都没有了。好。二人到了粮铺，粮铺伙计出来招呼：哎呦，客官，想买点什么？夏寒烟走到粮食面前，看着白米问：小哥，白米怎么卖的？白米15文一斤。白面呢？白面也是15文一斤。粟米呢？粟米10文。这时冷三郎赶紧走过来小声说：妍妍，我们买点糙米就行，糙米参5文钱一斤，糙米参5文钱一斤。三哥，你听我的，那个不好吃，我们不买那个。说完又看向伙计：小哥，我要5斤白米，5斤粟米，10斤白面。好嘞，客官，您稍后，我马上给您称。说完就麻溜的去称粮食了。原本看他们的穿着也不像有钱人，没想到出手倒是挺大方，一次买这么多，还都是买的精米精面，还真是人不可貌相。冷三郎小声的问：妍妍，我们是不是买的太多了？三哥，你就别管了，家里人多，要不是我们2个拿不下，我还要买更多呢。我们赚钱不就是为了生活得更好些吗？行，那买吧，反正也是你挣来的钱。冷三郎彻底放弃了，他算看出来了，他就管不了嫣嫣，反正钱也是嫣嫣赚的，他想咋花就咋花吧。伙计笑呵呵地说：客官已经称好了，一共275文。三哥，给钱。哦。冷三郎肉疼地摸出1两银子递过去，伙计笑呵呵地接了过去。伙计，东西能不能放你这里寄存一下？我们还要去买一些其他东西，一会儿再回来取。行，没问题。伙计痛快地答应了。走吧，三哥，我们去买。走吧。两人先来到专门卖盐的地方，盐是由朝廷指定的商铺售卖，长平盐20文一斤。夏寒烟买了2斤盐，花了40文。又去调料铺买了1斤糖，花了50文。这里糖是真贵。看到酱油，又买了3斤酱油，花了45文。陈醋2斤，花了20文。路过猪肉铺，买了5斤猪五花，2根大棒骨，5斤猪板油。肉摊老板长相粗犷，身材魁梧，夏寒烟要的肉他割得丝毫不差，用油纸包好后递过来。小姑娘，拿好了，一共255文。三哥，给钱。夏寒烟脆生生地喊道：好。冷三郎说完就从怀里掏钱，这次倒是不见他肉疼了。嘿嘿，今晚有肉吃了。三哥，你知道哪里有卖瓷瓶的吗？知道，跟我来。说完拉着夏寒烟就走了，不一会儿就到了一家卖陶瓷的店铺。他指着前面：就是这里了，你要买什么呀？我想买几个精致的小瓷瓶，用来装成药。哦，那我们进去看看吧。好。2位客官想买点什么？伙计忙走过来问：装药丸的瓷瓶，你这里可有？有的，您这边请。伙计带2人到了小瓷瓶这边，夏寒烟挑了10个做工精致、没有任何瑕疵的白色瓷瓶，又选了10个绿色没有瑕疵的瓷瓶，又买了5个碗和5个盘子。客官，一共是1两银子。冷三郎嘴巴张得老大，啥玩意儿？这点玩意就要1两银子？夏寒烟也微微皱眉，这陶瓷在这里这么贵吗？看来他的成药可能要卖得贵一些了，不然都不够买瓶子的钱。冷三郎移过来，在夏寒烟耳边小声说：媳妇儿，是不是太贵了？能赚回来吗？三哥，给钱，你相信我，肯定能赚回来的。夏寒烟拍着胸脯保证：行，听你的，买就买。说完就心疼地掏了1两银子，将瓷瓶放在背篓上边，两人便出了陶瓷店。三哥，我还得买一个捣药的药碾子。这个3个知道哪里有啊？卖石雕的地方就有。于是两人又去买了一套药碾子，没想到这东西还有点重。三哥，要不我们一会儿坐牛车回去吧，东西有点多。
夏寒烟记得上次曹婶子带她回来就是坐的牛车，一人才2文钱。冷三郎看着怀里的药碾子，又想到粮铺里的20斤粮食，果断的点点头。这么多东西他是真拿不动，媳妇又瘦又小的，可不能累坏了。既然一会儿坐牛车，夏寒烟又去了布庄。进门前，夏寒烟看着冷三郎说：“三哥，婶子会做衣服吗？”冷三郎点点头，有些失落地说：“会，娘做的衣服可好了，娘以前还做刺绣换钱呢。不过自从爹卧床以后，家里的活都落到了娘的一个人身上，娘的手越来越粗糙，总是把布刮得抽丝，所以从那以后娘就再也不绣了。”看到冷三郎情绪低落的模样，夏寒烟赶紧说：“那好，我给婶子买布料，让她给咱们做新衣服、新鞋穿。”好。二人走进布庄，里面有各种颜色的布匹，颜色煞是好看。二位随便选，看看可有中意的。伙计走过来笑着说：“三哥，你喜欢什么颜色？”我也不知道，妍妍，你给我选吧，我穿什么颜色都行。那行，那我替三哥选了。夏寒烟说完就转身看了起来。我穿什么颜色都行。那行，那我替三哥选了。夏寒烟说完就转身看了起来。全部都看了一圈后，夏寒烟决定还是买粗布。那些细棉布看着是好，可他知道，如果他真的买了细布，做成衣服后他们平时肯定不舍得穿，那买来有什么意义？小哥，那个灰色的来10尺，这个藏蓝色的来20尺，这个藏青的来20尺，这个嫣红的来10尺，这个酱紫色的来10尺。哎，好，我这就给您裁剪。说完，伙计就赶忙去裁剪了。三哥，你说鞋子是我们自己做还是买现成的？现成的贵。小哥，你们这里最普通的布鞋多少钱一双？20文一双，粗布做的，男的是黑色，女的是藏蓝和浅麻色。那行，我再要。妍妍，别的就别买了，买了也穿不上。没事儿，那就多给大哥买一双，他整天在满头费鞋，你知道他穿多大的鞋吧？好吧，我都知道。行，那一人买一双布鞋，我和婶子的要浅麻色，你们的都是黑色。行，我去告诉伙计尺码。客官，您要的布还有鞋子都打包好了，粗布呢是12文一尺，加上鞋子一共是980文。三哥，给钱。好。买完后，两人去粮铺取了粮食，就去城门口坐牛车了。冷三郎将背篓放在两腿之间，旁边就是夏寒烟，他抱着药碾子，碾子上面放着20斤粮食。看着他们买了这么多东西，赶车的王老汉都震惊了。三小子，你家这是发财了？咋买这么多东西啊？王爷爷，这不是我媳妇采了点草药换了点钱吗？家里啥都没有了，所以就买了点。这就是你媳妇呀？这姑娘长得可真标致，还认得草药，你小子有福气了。您说的是。几人唠嗑间，又有几个人陆续上了牛车，有2个是隔壁清泉村的，所以不认识，剩下的3个妇人都是狼牙村的人。王老汉见时辰差不多了，便赶着牛车往村里走。牛车上2个外村人倒是安静得很，啥也没说。不过狼牙村的3个人那嘴就没停过。哎呦，冷老三，这就是你媳妇儿啊？是啊，刘大娘。老三，你这媳妇儿长得可真俊呐，娘花了多少钱买的？这个我不知道，李大娘还是去问我娘吧。三郎，你们这是买的啥东西啊？这么多呀？夏寒烟认识这个人，他刚来那天进村遇到的第一个人就是他。曹婶子好像叫他狗蛋娘。这些都是家里要用的东西。还有，这是粮食吧？给婶子看看，你家买的啥粮食啊？说完，狗蛋娘就要上手扯夏寒烟怀里的粮食袋子。夏寒烟着实没想到这人如此不要脸，哪有一上来就扒人家东西看的？哎呦，这是白米呀，白米可是很贵的，要15文1斤呢。你家这是发财了，都吃上白米了。哎呀，我们家可是1年都吃不上1碗白米饭，你这有5斤了吧？夏寒烟赶紧将米袋绑好，然后不悦地看着狗蛋娘。婶子这是做什么？怎么你们家吃不上，我们家就不能吃白米了？再说了，谁准许你动我的东西了？你这小娘子怎么如此牙尖嘴利？我不就是看看吗？看看？那不如婶子也把背篓给我们看看怎么样？那怎么行？这是我家的东西。他这里边可是有1斤肉呢。怎么你家的东西我不能看，那我家的东西你又凭什么扒开就看？你当我是死人吗？我不就是好奇吗？你们冷家这么穷，能买得起什么呀？今天你们却大包小裹的买这么多东西，谁知道你们的钱是哪来的？说不定就是来路不正的钱。来路不正，就算来路不正，也得有本事才能挣来。你倒是想，可你行吗？再说了，
我家的钱来路正不正和你有什么关系？我好歹也在地主老爷家当了8年丫鬟，怎么我就不能有点私房钱吗？哎呦，我说狗大娘，你管人家哪里来的银子呢？又不是你家的，你这上来就扒别人东西，知道了你是因为好奇才看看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要抢人家粮食呢。是啊，狗大娘，你这做的确实过分了，人家买那啥也是人家的，哪有直接上手的道理啊？哎呦，你们一群人欺负我一个弱嫡子，哎呦，没天理呀！眼看说不过，狗大娘就开始来撒泼打滚这一套。可夏寒烟是谁？别人怕麻烦，他可不怕。只见夏寒烟故作害怕地说：“婶子这是说不过，想来乡下妇人撒泼打滚那一套吗？接下来是不是还得说我不敬长辈呀？哎呀，这罪过可大了！婶子还是快离我们冷家远点吧，我们可不敢接这顶帽子。”就是，婶子还是离我们远些好。还有啊，这些东西都是用我媳妇的钱买的，婶子在看别人东西之前，还是问问主人家的好。冷三郎生气地说：“哼，有钱了不起啊！”狗大娘撇撇嘴：“这有钱还真就了不起。”哼！狗大娘把头扭到一边，不再说话。到了村口，其他人都付完钱下了车。夏寒烟和冷三郎刚要下车，王老汉说：“三小子，你俩坐好啊！你们买的东西多，我给你俩送到家门口去。”那就谢谢王爷爷了。顺手的事儿。到了家门口，夏寒烟和沈三郎要了6文钱，给了王老汉。丫头，给多了。王老汉又递回来2文。夏寒烟笑着说：“没多给，我们的东西多，2个人占了3个人的位置，你又给送到了家门口，多给2文是应该的。你快收好，不然下次我们再买东西多了，都不好意思坐您的牛车了。”那谢谢丫头了，我就厚着脸皮收下了。王爷爷不用客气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王爷爷慢走。哎，好。王老汉说完，赶着牛车便走了。四郎，快来搬东西。夏寒烟朝院子里喊了一句，反正这些东西在牛车上也被众人看到了。四郎听到喊声，急忙从屋里跑出来，一出来就看到地上放着不少东西。四郎惊喜地说：“哇，媳妇儿，咋买这么多东西啊？快拿屋里去，这可都是好东西。”哦，好。一进屋就迫不及待地打开米袋。哇，是白米呀！是啊，今晚咱们吃白米饭，高不高兴？啥？媳妇儿，我们今晚吃干饭呀？我还没吃过干饭呢，我今晚一定要多吃点，吃这么大一碗。行，那四郎晚上就多吃些。哇，鞋子、布料，哇，碗盘子，哇，肉、糖、酱油，哇，白面、盐。中午几人随便对付一口，夏寒烟便去鼓捣他的成药了。夏寒烟将药碾子用水清洗干净，晒干后，把前2天用灵泉水浸泡过又晒干的3、7根放进药碾子里碾碎，再用细筛过滤几遍，过滤出来的药渣再继续碾，直到全部变成粉末为止。夏寒烟取出1碗没有稀释过的灵泉水，将白色粉末倒进灵泉水里，搅拌至融化。本来制作金疮药除了主要成分3七以外，还要搭配几种草药，不过如今有了灵泉水的加持，其他的药就不重要了。毕竟他独创的金疮药主要靠的是灵泉水，然后倒进陶罐里开始小火慢煮。看来明天去卖药丸还得买个炼丹炉才行。制作药丸子还是炼丹炉好用。夏寒烟用勺子不断搅拌陶罐里的药，直到最后熬成药丸为止。冷三郎走过来看着盘子里的药丸问：“哇，媳妇儿，这就是你说的成药吗？”“这是药丸。”“媳妇儿，这是管什么病的药丸？”夏寒烟笑着说：“这是补元气的药丸，比如身体虚弱无力、头昏眼花、利水消肿等都可以服用。总之是对身体有好处的药丸，就算没病吃2颗也能强身健体。这可是用灵泉水熬成的药丸，就算没病也能吃。这个也是药吗？”“这个是金疮药，止血的同时还能促进伤口愈合。”“金疮药？金疮药不都是粉末吗？媳妇儿，你这咋是水呢？”“对啊，这是我自制的止血药剂，药效应该比药粉好用。”这时四郎歪着小脑袋说：“媳妇儿，既然是你自制的，那你要不要取个不一样的名字啊？”“那这个药丸就叫固元丹，这个止血药就叫血凝露，怎么样？”“好听，媳妇儿你真厉害。”“嫣嫣，你是在熬药吗？我闻到一股药味，是你生病了吗？”“没有，二哥，我没有生病，我是在制作成药，明天打算拿去医馆卖了。”“成药？”冷二郎惊讶：“二哥，媳妇儿可厉害了，制作了药丸和凝露。”四郎瞪着星星眼：“药丸，能给我摸摸吗？”“给二哥，你摸摸，药丸现在还有些软，
你先别用力捏，明天早上应该就能风干了。好。二哥，你要不要吃一颗试试？不用，嫣嫣留着卖钱。二哥就是好奇药丸是什么样的，之前都没见过。冷二郎赶紧说：“二哥，你就吃一颗吧，这药丸对你的眼睛有帮助。”真的吗？冷二郎有些激动地问。是真的，不信你吃一段时间试试。好，那我吃。怎么样，二哥？嫣嫣，我觉得现在好舒服啊，身体里暖暖的，五脏六腑好像都被换了新的一样。三哥、四郎，你们也吃一颗，再给冷叔吃一颗，等婶子和大哥回来，让他们也吃一粒，我们全家都要健健康康的。好。看时间差不多了，婶子和大哥也快回来了，于是夏寒烟对跑出来的四郎说：“四郎，你给我看着这些药，千万别弄洒了，这些可是我要去卖钱的，我去做饭了。”放心吧，媳妇儿，我肯定看好他们。夏寒烟往锅里倒了些荤油，等油热后，把切好的五花肉块放进去煸炒。五花肉在锅里滋滋作响，逐渐变得金黄，油脂也被逼了出来。接着，他加入葱姜蒜爆香。夏寒烟往锅里添了些水，没过五花肉，盖上锅盖，开始小火慢炖。不一会儿，厨房里弥漫着红烧肉的香气。四郎被这香味吸引，偷偷跑过来，眼巴巴地看着锅里的肉。媳妇儿，这里面是肉吗？啊，好香啊！四郎咽了咽口水。快啦，再等一会儿，等婶子和大哥回来就能吃了。哥，你回来啦，快过来洗漱，顺便把头发洗一下，用这个。夏寒烟指了指旁边的皂荚，说完后又回了厨房。大哥，你快洗，媳妇儿说这个叫皂角，可好用了，头发洗的可干净了。冷大郎洗完后，曹春香也回来了。曹春香一进来就闻到了肉香，他们家怎么会有肉呢？他忍着怀疑用皂荚洗了头，这时红烧肉也出锅了。众人看到桌子上的白米饭和红烧肉，全家都震惊了。小英啊，这是……曹春香惊讶地说不出话来。哇，媳妇儿果然没骗我，今晚真的吃白米饭和红烧肉。嘿，婶子，这粮食还有肉都是我买来的，你们放心吃，家里还有，吃完我们再买。娘，媳妇儿不但买了粮食和肉，还买了好多东西呢，有布料，有鞋子，还有糖、盐。小燕呀，你哪里来的钱买这么多东西啊？婶子，我们先吃饭吧，一会儿饭菜都凉了，我们边吃边说。说完，夏寒烟给众人开始盛饭。今天买了新碗，所以曹春香也在外屋和大家一起吃的饭。红烧肉简直是太好吃了，我从没吃过这么好吃的肉。一大碗红烧肉被吃得干干净净，最后连汤都没剩，一盆米饭也没了，就连用猪油炒的青菜都见了底。小燕，现在你能告诉婶子，你哪来的钱买这么多东西了吧？婶子，这钱是我和三哥2天前去狼牙山采药赚的，三哥，把剩下的钱给婶子。好，我马上去拿。婶子，药材一共卖了30两零94文，我们买东西花了大概2两，这是剩下的钱，你收起来。回过神的曹春香看着眼前的巨款，惊讶地看着夏寒烟问：小燕，这是你赚的钱，你自己放着，我们一家人就跟着吃喝就不错了，你咋还把剩下的银子给我了？婶子，这钱你收下，就当是你买下我的报酬，有了这笔钱，我们家的日子也能好过不少。不行，这钱还是不能放在婶子这儿，我整天去地里干活也不在家，这放在家里多危险，再被有心人惦记上。好吧，那这银子我先收着，你们谁如果用钱就和我说。好，他们几个臭小子不用钱，要钱你也不能给，婶子如果用钱的话就跟你说。好。燕燕，真没想到你竟然还认识草药。都是以前在徐府学的。娘，你是不知道，那草药可值钱了，就那一杯冷就卖了30多两。我们小燕可真厉害呀。夏寒烟笑了笑没说话，今天是30两，明天只怕会更多，可不要吓到他们才好。第二天一早，夏寒烟早早便醒了，这大概已经形成了这具身体的生物钟。夏寒烟起来后先洗漱，出来就看到冷大郎正在院子里劈柴，因着用力，手臂青筋暴起，充满了力量感。大哥起这么早？冷大郎停下动作。妍妍，你也起来了？两人打过招呼后，夏寒烟便开始做早饭。冷大郎劈好了柴，便进来给夏寒烟烧火。
早饭夏寒烟做了葱油饼，又煮了一锅蛋花汤，把家里的5个鸡蛋全打了，一会儿去镇上再买就是了。无疑一家人又吃撑了，这日子简直太幸福了。夏寒烟给曹春香和冷大郎装好水和葱油饼放在一旁。两人出门后，夏寒烟见盘子里的固元丹已经晾干了，拿过绿色的瓷瓶，一个小瓷瓶里装10粒，一共装了10瓶。血凝露也已经沉淀好了，白色瓷瓶要稍大些，一瓶大概有50克左右的样子。灌了10瓶，药还剩下不少，可惜没有瓷瓶了。夏寒烟便将剩下的药放进了空间里，一会儿卖了药，还得去买些瓷瓶才行。冷三郎和夏寒烟又去了县城，这次两人是直接坐牛车去的。到了城门口，两人下了牛车便进了城。两人直奔医馆，到了医馆接待他们的仍然是昨天的伙计。哎呀，姑娘，您又来了，还是来买药材的吗？是啊，小哥，还麻烦您帮我叫一下吴老。好，你们稍等，我马上就去。说完就跑进了后院。丫头，你来了。吴老，丫头，你这次来是想卖什么药啊？夏寒烟拿过背篓，从背篓里拿出2个瓷瓶放在柜台上。吴老，这瓶是血凝露，和金疮药有异曲同工之妙。这瓶是固元丹，药如其名，补元补气，滋阴润燥，增强体质。说完，夏寒烟将2瓶药推到了吴老面前，竟然是成药。吴老将药丸拿到鼻子下面闻了闻，顿时一股清凉传遍全身。没想到这姑娘如此厉害，不但会制作药丸，药效还如此厉害，光是闻着气味就知道这绝对是上品。吴老小心翼翼地将药丸放回瓷瓶里，然后又拿起血凝露的瓷瓶。吴老，这个是液体，小心些。液体止血药。吴老有些意外。吴老，这个是液体，小心些。液体止血药。吴老有些意外。闻言，吴老同样放在鼻子下面闻了闻，里面他只闻出了3七的味道，其他的成分竟然分辨不出来。难道是什么独家秘方？液体止血药倒是头一次见，就是不知道效果如何。吴老，这2瓶给您试药，您若是觉得好用，我这里一样还有9瓶，若是不满意退给我就是。好，成药不比草药，这个确实需要试药才能决定收不收。好，明白，吴老尽管去试。吴老拿着2瓶药直接找到伙计问：医馆里今日可有受外伤的病人？有的，来了2个人呢，有一个伤得可重了，后背划了一个大口子，还有一个是个小孩子，手掌被利器割伤了，眼下药童正在包扎呢。走，带我去看看。吴老这边请。伙计领着吴老去了重伤的那位患者的房间。宋大夫站起身：老师，您怎么来了？病人怎么样了？伤得很重，已经用了金疮药，可惜伤口太深，金疮药效果不大。棉布打开我看看。好。吴老上前看了看，伤口确实很深，于是他从怀里拿出夏寒烟刚送来的止血药，递过去说道：用这个。老师，这是老夫刚刚得来的止血凝露，里边是液体，直接撒到伤口上就行。是，老师。宋大夫接过瓷瓶，小心翼翼地洒在了病人的伤口上。神奇的是，血止住了，原本还在鼓鼓往外冒血的伤口，在血凝露撒上后，竟肉眼可见的不流了，就连伤口感觉都没那么深了。老师，这药效果也太惊人了。吴老也是一脸惊喜，脸上是难以掩饰的笑容。没想到这血凝露如此神奇。接着，吴老又带着宋大夫和伙计来到那个手掌被割伤的小孩这里，同样将血凝露洒在小孩的伤口上，伤口很快就不再流血，疼痛感也减轻了不少，小孩几乎是瞬间就停止了哭泣。吴老满意的点点头，对夏寒烟的药十分认可。血凝露已经试过，效果已经不能用好来形容了，简直就是神奇。他活了这把年纪，这是他见过最好的止血药了。至于固元丹，那个不用试，光凭那清香凝神的气味，他都知道那绝对是上品。他回到前堂，对夏寒烟说道：丫头，这2种药老夫要了，10瓶血凝露，10瓶固元丹，你开个价吧。吴老，相信这药你也试过了，效果多好我就不用说了，市面上最普通的金疮药都是要3两银子1瓶，好一点的就得7、8两，我这药的效果只会更好，所以血凝露和固元丹都是10两1瓶。一听夏寒烟说10两1瓶，冷三郎瞬间张大了嘴巴。1瓶10两，10瓶就是100两，20瓶就是200两，他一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。好，我都要了。掌柜的，
给丫头拿200两。好的，吴老。掌柜的，可否全都给在下银锭子或者金子也行？掌柜闻言放下了刚刚拿起的200两银票，然后换成了20枚银锭子。夏寒烟随手将银锭子放进背篓里。丫头，不知这药你还有没有？这药难得，短期内怕是制作不出来。吴老颇有些失望的点点头，如此珍贵的药材，怎么可能会要多少有多少呢？丫头，贵姓啊？晚辈夏寒烟。好，夏丫头，不知道这血凝露和固元丹你还能提供多少？吴老可是有急用。实不相瞒，老夫在京城也有医馆，这样惊人的金疮药，如果到了京城，怕是供不应求，所以才有此一问。这药难得，所以只怕没有办法大量提供，5天给您送10瓶，您看如何？好。两人便就此达成了协议。夏寒烟5天提供10瓶血凝露，10瓶固元丹，有变动会提前说明。吴老，这是我三哥，如果我没有时间来送药，会让我三哥来送。好，老夫记下这位公子了。如此，晚辈便告辞了。好，我送姑娘。夏寒烟2人离开医馆后，走在人来人往的大街上。由于夏寒烟长得漂亮，惹得路人频频回头。冷三郎见此，立刻上前拉住夏寒烟的手，握在掌心。啊，没事，我就是看街上人多，怕和你走散了。原来是这样。哎，对了，媳妇儿，你为什么和吴老说药难得？我们村的山上不是还有很多的吗？冷三郎疑惑地问。三哥，你可知道有句话叫物以稀为贵，烂大街的东西只能短暂的赚些钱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媳妇儿。三哥，你知道哪里有卖炼丹炉的吗？炼丹炉？对，家里的陶罐用着不顺手，炼药还得用炼丹炉才行。啊，走吧，有个地方也许会有炼丹炉，不过我也不确定，得过去看了才知道，毕竟这东西太不常见了。好，那就去看看吧。夏寒烟跟着冷三郎来到一家店铺前停下。三哥，这是风水铺？夏寒烟不可置信地问。没错，走，我们进去吧。请问2位是卜卦算命还是买平安符？伙计，你们这里卖炼丹炉吗？有的，2位里面请。两人跟着伙计上了店铺2楼。一上来，夏寒烟就看到大大小小的香炉，还有炼丹炉、桃木制品等等。夏寒烟走到炼丹炉面前，个个小巧精致，可这些都太小了，这一次怕是只能炼1瓶药丸。还有没有再大一些的？不好看也没事，这些都太小了。有的，您跟我来。伙计又把夏寒烟领到另一边，只见他从一个积灰的角落里拿出了4、5个大一些的丹炉，看着虽然没有之前那些精致，可却足够大。于是他选了一顶到膝盖处的炼丹炉，只见他从一个积灰的角落里拿出了4、5个大一些的丹炉，看着虽然没有之前那些精致，可却足够大。于是他选了一顶到膝盖处的炼丹炉。我就要这个了，多少钱？姑娘，你确定吗？这个丹炉材质普通，恐怕很难炼出丹药。没事，我就要这个。那好吧，这个丹炉5两银子。三哥，给钱。哎，来了。说完就掏了5两银子递了过去。冷三郎抱着炼丹炉，心想这东西还挺重的。两人又去猪肉铺买了1块里脊、半山排骨。媳妇儿，这个排骨都是骨头，买来不合适，还是买肉吧。还有这个瘦肉不好吃，买肥肉。五花肉咱们家还有呢，我想吃瘦肉。好，你吃就买。看到卖鱼的，冷三郎说鱼不好吃，可在夏寒烟的坚持下，还是买了1条大鲤鱼。两人去粮铺又买了5斤白米，这才去城外坐牛车。看到两人又买了一大堆东西，车上的人都面面相觑。心想这冷家新买回来的媳妇儿可真有钱，这2天可没少买东西。听说他们家吃的都是白花花的大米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媳妇儿，你回来了。是啊。呀，媳妇儿，你咋买了鱼？这东西不好吃。三哥，你怎么不拦着点啊？你怎么知道这东西不好吃？以前爹在外面盖房子的时候，就有人送爹这个，回来娘做完一点都不好吃，有股子腥味儿。那是因为婶子不会做，我做的保证好吃。那行吧，反正都买来了。再说媳妇儿手艺好，说不定真好吃呢。那你等着，晚上我给你做鱼吃。夏寒烟让冷三郎去和村里人买些鸡蛋，鸡蛋易碎，所以便没有在县城里买。中午就做个手擀面，简单吃一口。吃完饭后，
冷三郎和夏寒烟又去了狼牙山采药，两人刚到山里，夏寒烟就听到了呼救声。救命啊！三哥，你听到什么动静了吗？冷三郎停下脚步，仔细听了听，摇摇头说：没有啊，什么声音也没有。奇怪，他怎么会听到呼救的声音？难道是他听错了？救命啊！谁来救救我？不对，肯定有人在呼救。于是夏寒烟朝着声音来源处走去，冷三郎紧随其后。扒开草丛后，夏寒烟傻眼了，怎么是只狗崽子？夏寒烟仔细听了听，还真是这只狗崽子发出的求救声。天哪，他怎么不知道自己还有这样一个特异功能？他竟能听懂兽语。这时，空间里的暖宝说：宿主，你忘了，我也是动物，你一直都是能听懂兽语的，只不过你如果不特意去听的话，就不会听到。原来是这样。小狗狗，你怎么了？是受伤了吗？谁在叫我狗？我才不是狗呢！本宝宝是狼王的崽儿，是狼，不是狗。谁在叫我狗？我才不是狗呢！本宝宝是狼王的崽儿，是狼，不是狗。夏寒烟一愣，原来是个狼崽子。你乖乖的，我给你看看伤，你不要咬我，知不知道？好吧，看在你救本宝宝的面子上，你看吧，我不咬你。媳妇儿，还是我来吧，他毕竟是个畜生，再伤到你怎么办？你这个两脚兽，说谁是畜生呢？我要不是看在这个漂亮姐姐的份上，本宝宝一定咬断你的脖子。看到地上的狗呲着牙，一副要咬人的模样，冷三郎更不敢让夏寒烟碰它了。没事的，三哥，他不会咬我的。乖，把牙收起来，不许咬我，知不知道？没想到那狼崽竟然人性化的点了点小脑袋，这下冷三郎是真的惊住了。这只狗崽不会是成精了吧？还能听懂人话？他刚刚是在点头吧？三哥，你看他答应了，你赶紧松开我，他应该是受伤了，我去看看。那你小心些。好，知道了。夏寒烟蹲下身，小心翼翼地把狼崽的身子反过来。夏寒烟蹲下身，小心翼翼地把狼崽的身子反过来，竟然是腿受伤了，看样子好像是被什么东西划破了，伤口还挺深的。夏寒烟赶紧从背篓里拿出水囊，里面有稀释过的灵泉水。夏寒烟帮小狼崽清洗了一下伤口，本来以为会很疼的小狼崽，不知道为什么只是用水清洗了一下，怎么就不那么疼了呢？大大的眼睛里都是迷茫，而且这水闻着好香啊，好想喝一口尝尝。好香的水啊，想喝。夏寒烟见伤口已经不流血了，再给他喝点灵泉水应该问题不大。三哥，你去给我摘一片大一些的树叶，我给他喂点水喝。啊，好，你小心些，我这就去。支走了冷三郎，夏寒烟赶紧拿出没有稀释过的灵泉水，双手捧着让小狼崽喝。哇，这个水更香，好好喝呀。喝完后，小狼腿上的伤已经变成了轻伤，养几天就没事了。好的这么明显也说不过去。于是夏寒烟看了看自己身上的衣服，好的这么明显也说不过去。于是夏寒烟看了看自己身上的衣服，想想以后有新衣服穿，这身衣服还是徐府丫鬟的衣服。于是他从裙子上扯下一块布条，缠在了小狼崽的后腿上，这样一会儿三哥回来就看不到伤口了。夏寒烟知道他能听懂自己说话，于是说：我告诉你，我知道你腿已经不疼了，可一会儿我三哥回来，你给我装瘸，知不知道？不能让他看出来你已经好了，知不知道？我知道你能听懂我说话。小狼崽虽然不明白夏寒烟为什么这样做，不过他听懂了。姐姐让他装瘸给那个人看。等冷三郎回来，将树叶放在地上，夏寒烟从水囊里倒了些水出来，小狼崽又立刻喝了起来。这个水怎么和刚刚喝的不一样？好了，小东西，我们要去采药了，你赶紧回去找娘亲们。好吧，等我回去告诉我的狼父和狼母，让他们报答你。我们也走吧，三哥。走吧。两人背着背篓去寻找草药了。这次两人顺着上次的方向又往深处走了一段，夏寒烟一抬头就看到了一朵红艳艳的花骨朵，这不是玫瑰花吗？没想到这里竟然有玫瑰花。夏寒烟刚想伸手去采摘玫瑰，就被冷三郎制止了。哎，媳妇儿，这个不能碰，上面有刺，一不小心就会扎到手，你要是喜欢，我给你摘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当冷三郎把玫瑰花递过来的时候，他突然就想到了送人玫瑰花的含义。红玫瑰象征着炽热的爱情与激情，代表经典告白和永恒承诺，最适合情侣之间使用。夏寒烟一抬头，正好对上冷三郎那帅气白皙的脸庞，
连夏寒烟这个在21世纪见惯了明星小鲜肉的人都不得不承认，冷家的4个郎是真帅。看到媳妇儿看着他发愣，冷三郎拿着玫瑰花在夏寒烟面前晃了晃。媳妇儿，你咋了？夏寒烟回过神，一想到刚刚看人家看入神了，脸一下子就红了。天哪，丢脸死了！他怎么还犯花痴了？媳妇儿，你是不是不舒服啊？怎么脸这么红啊？冷三郎紧张地问。没事没事，我就是走的时间长，有些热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，那我们坐下来休息一下。好。夏寒烟把玫瑰花放在鼻子下闻了闻，真香。媳妇儿，你很喜欢这些花吗？挺香的。嘿，你要是喜欢，我去给你摘。这山上这种花很多，还有其他颜色呢。有很多吗？对呀，这种刺刺花扎人，所以别人都不喜欢。刺刺花？对呀，这个就叫刺刺花。那你知不知道，其实它有一个很好听的名字，叫玫瑰。玫瑰花，名字是挺好听的，我还是第一次听说刺刺花叫玫瑰。夏寒烟看着手里的玫瑰花，如果有很多的话，倒是可以利用起来。三哥，那你有时间帮我多摘一点这个花，我有用，只要花骨朵就行。你可以用剪子直接剪下来，这样就不扎手。好，我知道了，媳妇儿，明天我就去给你摘花。两人挖了一背篓草药，眼看天色不早了，站起来刚准备下山回家，就听见远处传来了狼嚎声，吓得两人一激灵。冷三郎赶紧背起背篓说道：媳妇儿，咱们快走吧，这里已经是山的内围了，再不走就危险了。好，那我们赶紧下山。好，走吧。两人刚走出去不到50米，就看到一群狼朝着两人跑了过来，吓得冷三郎赶紧把夏寒烟护在身后。他虽然也害怕，可无论如何也不能让这些畜生伤了媳妇儿。看到自己身前微微颤抖的身影，夏寒烟心里暖暖的。这一家人待他都很好，自从奶奶去世后，他已经很多年没有感受过这种被人护着的感觉了。冷三郎手里拿着弯刀，害怕地挡在夏寒烟身前。看到面前威风凛凛的头狼，冷三郎不自觉地咽了咽口水。娘呀，这么多狼，看来今天是回不去了。他这才刚有了媳妇儿，咋就要死了呢？这些狼跑到两人面前，坐在地上就不动了，好像是在等什么人一般。冷三郎和夏寒烟秉持着敌不动我不动的准则，也静静地站在原地没动。媳妇儿，咋回事啊？他们咋不动了？他们不动，咱们也不动。啊，好。不一会儿，夏寒烟就听到了一道熟悉的声音。哎呀，老娘啊，崽崽我受着伤呢，你就不能背我一会儿吗？你可是狼王的崽子，怎么能这么弱呢？就那点伤，还想让老娘背你，你丢不丢脸？娘亲不喜欢我了，我要去找狼父。这是刚刚他救的那只小狼崽的声音。果然，就见远处又跑来了2只白狼，一大一小，那小崽正是他救的那只。看到夏寒烟，小狼崽也不和狼母拌嘴了，颠颠颠的跑到夏寒烟脚边，讨好的说：姐姐，我来报答你了。冷三郎也通过小狼崽后腿上的布条认出了他，这才没有阻止他靠近夏寒烟。不过他还是防备的看着其他的狼。夏寒烟蹲下身，将小狼崽抱起来，晃了晃说道：你这是来报恩还是来报仇的？带这么多狼来，也不怕吓死姐姐？啊，我当然是来报恩的。小狼崽说完就扭头看着身后的头狼说：狼父、狼母，就是这个人类姐姐救了我，他们害怕这么多狼，你快让狼叔叔他们先离开。小狼崽话落，果然其他的狼就都离开了，只有2头白狼留了下来。夏寒烟看着小狼崽说：没想到你这个狼王的小崽子还挺有威望的。那当然，我可是下一届狼王，他们敢不听我的？三哥，放心吧，他们是小狼崽的爹娘，是来感谢我们刚刚救了他们的孩子，不会伤害我们的。冷三郎看了看夏寒烟手里的狼崽，又看了看远处的2头白狼，这才放松下来，知道这个狼崽可能会听懂人话。哎呀，你这个小家伙可把我们吓坏了，还以为狼来吃我们了呢。小狼崽叫了一声，冷三郎也听不懂，不过看样子应该是在回应他。媳妇儿，他说啥呀？冷三郎发现了媳妇儿能听懂他说话。他说不会吃我们。正在这时，那些刚刚跑走的狼又回来了，他们嘴里都叼着猎物，看那扑棱的翅膀，应该还活着。姐姐，这是给你们的猎物，是为了感谢你救了我，都是活的哟，你们吃了不会生病的。谢谢你。嘿，不用谢，姐姐，以后你如果再上山，我就来找你玩。
好啊，三哥，你去把他们嘴里的猎物拿过来，那些都是他们送我们的礼物，活的，别让他们跑了。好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别咬我啊，别咬我，你们可千万别咬我。夏寒烟趁着冷三郎去拿猎物的时候，赶紧扯了几片大树叶下来，在树叶上倒了不少灵泉水，就当是感谢他们送的猎物了。动物应该很喜欢这个水吧？果然，就见小狼崽高兴地在原地转圈圈。哇，又是这个水水，这个水水简直是我喝过最好喝的水水了。还有很多，让你的狼父狼母还有叔叔都来喝吧。谢谢姐姐。随后小狼崽就叫所有狼都来喝这个好喝的水水了。冷三郎得了猎物，赶紧用绳子把猎物绑起来，足有3只野兔，4只野鸡。幸好他们每次来山上都会带着绳子，不然这么多猎物还真不好带走。等所有狼都喝完了，狼王走到夏寒烟面前说：孩子，多谢你的水治愈了我身上的顽疾。不用客气，我能听懂你们说话也算是缘分，以后我们就是朋友了，下次再来给你们带这个水喝。好的，再次感谢你救了我的崽子，我们这就离开了。好，走吧，三哥，我们该回家了。啊，好。三哥，背篓给我，你拿着这些猎物。两人刚回村子里，就引起了不少人都关注，主要是冷三郎肩膀上的一串猎物太过惹眼了。哎呦，冷家老三，你们这是去山里打猎了呀？这么多猎物。碰巧罢了。他总不能说这些都是狼王送给他们的吧？他要真那么说，估计他们都得以为他中邪了呢。狼牙山上什么时候有这么多猎物了？哎，赶明儿我们也去看看。对，我也去看看。众人七嘴八舌，都是跃跃欲试。狼牙山上有狼群，你们去最好小心点。哎呦，冷家媳妇儿，你这是怕我们抢了你的猎物还是咋的？我只是提醒罢了，听不听是你们自己的事。哼，我看你就是怕我们上山，才故意这样说的。我说了，我只是提醒，你要是非要去，我也不拦着。出了什么事，你也别怪我没有提醒你就行。相公，你看他凶我，嘤。什么鬼？我怎么就凶他了？女子话落，便有5个男子围了过去。媳妇儿，不哭，咱不理他。明天我上山给娘子打猎。是啊，娘子，别哭了，你一哭，为夫的心都要碎了。媳妇儿，不哭。媳妇儿。夏寒烟看眼前这情景，看来这人也是共妻。三哥，我们走。三哥，我们走。好。刚到家门口，就听到了4郎的哭喊声。娘，别打了！娘，别打了！我以后再也不去了！哎呦，别打了，娘！夏寒烟和冷三郎对视一眼，赶紧跑进门。一进来就看到曹春香举着扫把要打4郎，冷二郎挡在前面。咋了，娘？婶子，别打了！这是怎么了，婶子？4郎做错了什么？你说，你去干啥去了？我和虎子他们下河玩了。你知不知道那里很危险？去年村里被淹死的栓子，你都忘了吗？三哥，我没忘，是虎子说他在河里发现了好东西，说煮着吃很好吃，我这才跟着下河去捞的。你看看你捞的都是什么东西啊？能吃又怎么样？能有命重要吗？